这么大，你这么扇是扇不灭的。那，你有什么办法能把它灭了？灭火当然是用水了。哦，对呀，这火能用水灭。请问姑娘，那火焰山的火该怎么灭呢？装神弄鬼，先扇吧！真不好玩，这么快就被看穿了。我倒是有本事，天上公主。原来是嫂子啊！孙悟空，你无事不登三宝殿，今日前来所为何事？500年了都没来见你一面，所以特地过来看看你喽。有什么话就直说吧。我们经过火焰山，得知你手中有把芭蕉扇，可以灭这火焰山的火，特来拜访。哦，如果我要是不借呢？哎，都是自家人，何必那么小气呢？自家人。孙悟空，你对付红孩儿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他也是自家人？他现在活得可好了，是观音菩萨座下的善财童子，这是3生都修不来的造化。哦，对，3世修不来的造化。孙悟空，500年了，你这搬弄是非的本事倒是一点儿都没有变。来人，送客！你以为这样就可以打发我走了吗？我告诉你，今天我拿不到芭蕉扇，我不走。敬酒不吃吃罚酒。那个芭蕉扇，我是想要芭蕉扇，看你接不接得住。原来是牛哥呀！500年没见，别来无恙吧？孙悟空，你就这么来了，也不管管你师傅，他现在在我的手里。年龄儿，你做得很好，真的把他们引到我这里来了。答应你的事情，我一定会兑现的。原来你们是一伙的。不是，如果不是他，我又怎么会玩这出调虎离山呢？大师兄、二师兄，师傅被妖怪抓走了，快来救我们呐！老沙，大师兄，救师傅啊！老沙，原来你一直在骗我们！不是，你听我解释。看，500年前，弃妖族不顾，如今又弃我妻儿。好，今天新仇旧恨，咱们就一起算。大师兄加油！
堂堂齐天大圣，居然被这个和尚像狗一样吃屎！废话真多，踢爆你这个老东西！你不是想要芭蕉扇，我手中的混血神斧！ 500年前的威风去哪儿了？还敢称自己是齐天大圣？要让你再尝尝金箍棒的味道！再吃我一棒！孙悟空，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500年了，原来你一点都没变。你知道这是什么地方吗？少废话！孙悟空，这里是你以前的家呀！当日我们齐大圣在花果山聚首结义，天地变色，万妖膜拜。如今却都成了枯骨，真是可笑。 不可能！这是雷动。那日你飞上天际，率领万妖在花果山驻守了7天7夜，最终等来的却是一片天火。孙悟空，你口口声声说要守护你的猴子猴孙，看看这满地的枯骨！齐天大圣，哼！花果山！齐天大圣！齐天大圣！别再追来了！别追我！别追着来！你别！齐天大圣！你别跟着来，走开啊！还我花果山！